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诚意新剧男配遭抵制，后续来了，官方给予最后一丝体面，从一先从得。诚意的新剧《富山海》刚开始拍摄，就有网友注意到之前因私生活混乱导致塌房的黄俊杰也出现在了拍摄现场。对此，网友们开始大规模抵制黄俊杰，纷纷在官方微博下留言，呼吁片方不要使用劣质艺人，以免影响剧组其他艺人的努力。事件发生后，黄俊杰方面也发出了严肃的声明，坚决否认黄俊杰是一个品行不端的艺人。网络上的舆论已经严重侵犯了黄俊杰的名誉权，并对他的日常工作产生了负面影响。工作室明确表示，黄俊杰始终遵守法律，没有任何违法或失纪的行为。然而，黄俊杰工作室的这番言论并没有产生明显的震慑效果，反倒让网友们重新关注到了他过去的塌房事件。据报道，2021年4月，黄俊杰被拍到与一名女子一同逛街，这似乎是他的恋情被公之于众。尽管黄俊杰后来承认了这段恋情，但令人意外的是，一名名叫做花儿超级乖的网友声称自己是黄俊杰的正式女友，并不惜使用大规模的视频录音来质疑黄俊杰的不忠行为。在舆论无法控制的情况下，黄俊杰本人也公开道歉，并表示将暂停他的演艺生涯，以提升自己的个人修养。考虑到黄俊杰当时已经承认了自己的错误，这也意味着女方所说的话都是真实无误的。按照从一先从得的原则，作为一个公众艺人，如果他的私生活出现混乱，那他无疑是公众眼中的不良艺人。例如蔡徐坤、徐开骋、李云迪、李易峰和罗志祥等，他们都是之前风头无两的艺人，但正是因为他们的不当行为导致了他们的失败。那么，黄俊杰如何能够避免这种情况呢？面对众多网友的强烈要求，富山海的官方在经过一整天的深入讨论后，终于决定迎合大众的期望，将黄俊杰从名单中移除，并且官方微博还给予了他最后的尊重，表示黄俊杰仅仅是受邀参加开机仪式的特邀嘉宾，并没有参与该剧的演出。当网友们看到官方如此回应时，都忍不住笑出声来，这真的是前所未有的情况。那些没有参与演出的人不会出现在开机现场，也不会被视为重要人物，这样的场合真的值得邀请他吗？众人似乎并不太清楚，黄俊杰原本很可能会参与这部剧的演出，但当网友们发现这一点后，他们选择了抵制。他后援会的编辑记录也是在尝试挽回声誉，但当得知商品被退回后，他们不得不修改文案，这真的让人感到很无奈。演员林凯也遭受了退货的命运。根据网友的描述，他是被拉去做垫背的，而解雇黄俊杰对他的影响并不明显，因此林凯也被退回了商品。但考虑到林凯目前参与了任嘉伦的凤凰台上，也许是富山海剧组的牵线工作，所以他的经济损失相对较小。目前黄俊杰已被开除，这为富山海的剧组带来了一段宁静的时光。但实际上，粉丝撕掉黄俊杰的原因是为了避免作品中的风险，他只是一个不起眼的角色，制片方没有必要冒险使用他，因为如果上层的审核过于严格，公众的舆论也无法压制他，这无疑会对作品的质量产生负面影响。因此，现在采取止损措施是最明智的决策。值得注意的是，程毅这次作为该剧的重要男主角，再次扮演了三角角色，这也是他继沉香如屑之后的又一高难度表演挑战。显然，程毅的真正对手不是其他人，而是他自己。关于该剧的女主角，他之前一直没有透露任何信息，直到开机的那一天，
才公开了她的名字古力娜扎。坦率地说，她的外貌并没有问题，但她的演技却让人感到有些不安。与程毅似乎也没有什么特别的 CP 感。然而，现在去评价她还为时过早，因为程毅独自出演了3个不同的角色，其中哪一个角色与女主角的关系最为亲近呢？只要有程毅在，我认为无论女主角是谁，都应该是锦上添花。在这部剧中，女配角陈钰琪是一个众所周知的角色。当她扮演配角时，她的表现常常出人意料。例如，在之前的作品《锦绣未央》和《香蜜沉沉烬如雪》中，陈钰琪的演技得到了广泛的认可，这让她为娜扎感到有些担忧。作为一名公共艺人，一旦涉及到丑闻，后果将是无法挽回的。黄俊杰这次成功的遭到了抵制，我猜他未来的道路可能也不会太顺利。尽管他外表相当帅气，但如果他的价值观有问题，就不能责怪大家去抵制他了。古人常说立业先立德，做事前做人，这句格言在各种行业都有其应用，特别是在那些为人们提供价值观、精神导向和审美启示的文艺领域，这一点尤为明显。俗话说得好，人品决定一品，立意先要立德。无论明星或艺人的外貌或粉丝数量如何，他们的核心都是道德、思想和业务能力。在他们的成长和发展过程中，始终不能忽视对道德品质的培养和对社会的责任感。